早上起来先喝一杯这个运动饮料，因为鼻子跟喉咙现在很痛，先缓一下。那刷完牙了，今天是我隔离第2天了。今天就是鼻子跟喉咙特别痛，然后有很多的应该算痰吧。待会先吃饭了，早餐就简单喝一瓶牛奶吧。然后今天咳嗽的也特别厉害，今天一样喝清冠1号。昨天喝3包，今天开始，刚刚又开始胃寒了，应该是又发烧了。等一下喝完清冠要再吃1颗退烧止痛药。今天把这一个加热喝，等一下我拿了1包盐巴，待会用盐水漱口。今天喝一点盐巴水。用这个盐巴水漱漱口。盐水漱口一下。要感觉好像漱到喉咙那样子漱口。漱完口了，待会我肯定要吃一下退烧药。这个大概是我第2天的症状，跟第1天其实差不多，可是第2天的喉咙跟鼻子比第1天痛更多，而且有很多的像是痰啊，或者是鼻涕之类的。这是我第2天的症状，给大家参考一下。